跟着月亮姐姐和爸布一起学英文。大吉大哥 ，Rabbit, Lion, an elevator, be bad。今天我们要学习的单字是 Rabbit, 兔子 ，Lion, 狮子 ，Magi Magi, Magi Magi。就是右边跟左边的意思哦。Right， 右边 ；Left， 左边。你学会了吗？跟着我们和爸布学英文，下次见。